台北市知名百货餐厅爆发食物中毒，卫福部指出，截至28日，共有14例个案，其中2位不幸过世，5位还在加护病房，1位在普通病房，5位轻症，以及1例返家休养。在临床上看起来，他们的这个症状，尤其是在住院的比较重症的，都非常的类似，那症状很急，那有这个急性的肝衰竭引发的后续的这个一些器官的衰竭也好，或者是一些重症。而针对这起事件，卫福部27号晚间邀请毒物专家、环境部化学局以及造护个案的医师进行讨论，初步认为是内生性毒素，也就是米酵菌酸所导致，而且也不排除人为下毒。大概目前的方向是，最有可能的是那个米酵菌素。就是一种细菌酵菌酸嘛产生的，对不对？它是细菌分泌的。它有没有朝向下毒的部分呢？这不排除。是，所以法务部也已经进来了。另外，立委也针对食品业者是否投保产品责任保险，追问卫福部长薛瑞元，则说有定期查核。制度面有没有问题？我们有执行面呢、去查核啊，定期查核这些食品啊，这餐饮的这一个行业的话，要去看这责任保险但是实际上去看的是地方政府，所以我们这个会再跟地方政府这边再加强了哈。卫福部表示，这是台湾第一起疑似米酵菌酸中毒事件，国内并未有相关检验的案例，现在正跟国外订购标准品，预计最快下周启动检验。原视新闻改造，马耀、徐家荣，立法院采访报道。